也不知道现在这些车子设计这个塑料水管、塑料卡子的初衷是什么，然后它的好处是什么？你看，像这么好一台车，就因为一个塑料水管老化，高速上爆管，直接拖车到店。好在车主发现及时，爆管以后立马靠边停车，没有因为爆管产生的高温而损伤到发动机。这个车呢，还有一个毛病就是链轮哒哒哒异响。车主要求呢，这次我们把它一并维修了。好，废话不多讲，直接开拆。现在这个车链轮这些我们就拆下来了，响声呢毋庸置疑，我们也修过很多台，拍了好几次了。就是这个链轮边沿这个锁止销位置磨损过度卡不住导致的异响。针对这个问题，现在这个链轮呢，我们就把它更换一套这个改进型。你看，像这些塑料水管老化以后，存在非常大的安全隐患。水管塑料的，卡子也是塑料的。你看，还有这些塑料水管，这些都爆开了，像这些边沿都已经开始渗漏老化了。像这些水管的隐患呢，必须把它一次性都排除了。像这种带塑料接口老化的水管，全部更换了。长痛不如短痛，如果哪天又把你搁半道上，那个就得不偿失了。特别像这个车，公里数也是比较大了，20多万公里。像这个链轮呢，也是第2次更换了。第1次的时候是在某 4S 店更换的，就是这种原厂。现在呢，我们推荐给大哥的是这种原厂改进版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安装。这个链轮 I 是进气，这个 E 是排气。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 I 进 E 排，这2根链条都是一样的，不分左右。这个顶链器 L 是左边的。这个 R 是右边。这个正时点就很简单了，进气有色链接对点，排气也是有色链接对点，这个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对法。起轴位置呢就很简单了，内外都是2个有色链接的中间对眼点。好，现在这个车我们就装配完成了，现在再启动一下，看看正常了没有。好，来起档。瞬间安静了，这才是一个3.5T该有的声音。好，现在这个车就维修完成了，清洗一下、漏湿一下就可以出验了。
所以像很多时候在修理厂，我们给你检查出来的问题，并不是我们修理工心黑，而是预防性的解决你以后会发生的问题。因为坏在修理厂总比你坏在高速上好。